好，接下来咱们继续往下讲。我们在上节课呢，已经把这样的一个表单弄的一个，在这个页面当中已经渲染完了。渲染完了之后的话，那接下来咱们就能够完成第二步操作，也就是说，当你点击提交的时候，我后端当中是不是要去接收到数据了？刚才我们说了，我在这个表单当中的这个地方 form 里面没有写 action， 没有写 action， 也就意味着说，当我在这页面当中点击提交的时候，我当前页面的网址在哪？它数据是不是就发到哪儿啊？对吧？所以这个网址还是斜线 register， 也就意味着说我最终回过头来那个数据呢，还是最终得提交到这个 register 这个路径里面来了。所以我们现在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那在这里面收到数据之后的话，我们应该怎么去做呢？按照正常情况下来说的话，你刚才右边这边是不是以 post 方式访过的？所以我在这里面是不是首先第一步得把我的访问权限开放呀？应该是 my search 吧，还有一项吧，MySource 当中，你既得以 GET 方式访问拿起页面，你也能够以 POST 方式访问来向我提交数据，所以呢，权限给你放开。权限放开之后，那再紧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下，那按照我们正常来说的话，实际上是不是应该是像之前昨天所说的，我可以通过 Request 那样的方式来进行判断呀？如果是 GET 请求方式，好，我跟渲染模板；如果是 POST 请求方式，模板提数据吧，是不是按照这样方式啊？但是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你引入了这个 form 插件的话，可以省略到这个判断了。原因在于哪儿呢？原因就在于是说，哪怕我以 post 的方式来进行访问的时候，我要想去获取从页面当中你给我传送过来的数据的话，我也得先去创建一个 register form 这样一个对象。创建这个对象的时候呢， Flask 里面就已经做好了，它已经把数据给你塞到 form 对象里面去了。所以就相当于无论是 GET 请求方式还是 POST 请求方式，这一步创建表单对象都是有的。而且在创建表单对象的时候呢，我们来说一下，如果是 POST 的请求，然后呢发送前端发送的数据，前端发送的数据，然后呢 Flask 会把数据在构造 form 对象的时候存放到对象属性中，存放到对象中。也就是说，如果是这样 POST 请求方式的话，那你这时候拿到这个 form 呢，里面实际上直接已经有对应的数据了。所以这时候的话，也就意味着说，我们可以直接对它进行校验操作了。所以呢，咱们这个判断方式就省略了。那么在这边怎么来判断呢？判断 form 中的数据是否合理，这就是我们所说的，我如果没有 form 表单的话，在这里面呢，你就应该去写各种 if else 方式来进行判断。因为现在有了这样 form 的话，我们就可以省略掉了。然后咱们怎么判断呢？怎么去判断它是否是合理呢？我要想去判断它是不是合理的话，直接来进行重要。在 form 对象当中有一个方法叫做 validate on submit， 通过这样方法的话，它既能够看一下这个 form 里面是不是真的有数据，还能够把 form 里面所对应的这几个字段按照我所给它指明的这个验证器的方式呢，一个一个帮助我们来进行验证。只有所有的字段都符合了我给它提供的这个约束之后，那这个 validate on submit 呢才会返回为真。只要有一点不合格， validate on submit 就会返回假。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如果 form 中的数据完全满足所有的要验证器，则返回真，否则返回假。所以那我们就可以通过 validate on submit 这个方法的一个返回值来进行判断。而且你要去注意的话，就是说 validate on submit 方法不一定只有 POST 方式才能够调用，你把它在以 GET 方式来访问的时候呢，它也是可以调用。因为 GET 方式里面拿过来的时候呢，没有任何数据，所以就意味着说它这里面直接返回的就是 false 了。那我们在这里面就可以对它直接省略掉这样的判断，而是怎么说呢，就直接去写，如果它这个地方返回的是真，那我现在是不是这句话就应该是真的呢？我如果放到这里的话，代表是验证合格，表示验证合格。验证合格的话，我在这里面相当于是不是就可以做真正处理了？
所以只要验证合格，那读音的请求方式肯定是 pose 方式，我在这里面就可以直接通过 form 对象往外拿数据了，所以在这里面就不需要再操作了，你把它放到这儿，放到这儿之后的话，然后呢紧接着来看一下，那我接下来再来进行操作的话，底下这句话我就可以直接这么去写了，就相当于如果你一开始是以 get 请求方式访问过来的，好了，我先去创建那个对象，创建对象之后呢，因为没有数据，所以这一步交易是失败的，紧接下来我就直接就去把什么东西呢，就直接把这个 form 传到我们进行渲染模板吧，所以对于 get 请求方式没有问题。再来看一下 pose 方式，对于 pose 方式的时候呢，如果在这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在 pose 当中首先还是创建对象，创建完对象之后，如果当前在这个 form 里面所填充数据不合理，不合理的话，我们实际上是不应该还是给前端去展示这个页面呀，让它把相应的提示信息展出来，所以就意味说如果不合理，这个验证也是失败的，验证失败的话，我们是不是又进入到 return 当中去渲染模板，然后呢把 form 传过去啊，那在 form 当中这时候因为已经有了数据，验证是失败的，所以相对应的这个 errors 这里面就有值了，相对应的渲染的时候呢，这里面就能把那个值给提出来了，所以呢我们就在这里面直接按照这样方式去做，也就意味着说我们只要再去处理验证合格的时候就可以了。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验证合格的时候咱们怎么来处理呢，咱们实际上是不是相当于就可以去提取数据了呀，对吧，按正常的逻辑你提取数据，提取数据，那提取数据的话就应该是说怎么去提取呢，应该是通过 form 当中然后拿数据，比如说我先拿这个用户名吧， user name， 它是什么东西呢，它是在 form 对象当中的 user name 这个属性，你要知道这时候拿出来的不是数据值，而是一个对象，因为这个 user name 是我们给他说的叫做这个 string field 这种类型的这么一个东西，所以呢它还不代表是数据，要拿数据的话还得再往后去获取它里面的 data， 这个 data 才是代表的真实的数据，所以通过这样的方式来拿数据。还有什么呢，还有 password 吧，对吧， password 我也可以去拿一下，应该是 form 当中的 password 里面的 data， 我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点的话，我把这个名字给你换一下，咱们跟上面不对应上，让你知道这是接收的一个变量 pwd 放到这儿。那还有第二个字段 pwd2 应该是 form 里面的 password 2里面的 data， 是相当于这样的东西啊，我只是让大家看一下有三个这样的数据，那你接下来再来往下做的话，如果引入到数据库当中是不是应该去保存数据就可以了，所以我们现在呢还没有那一步，咱们就做到这一步就可以了，已经完成了我们要做的功能了，已经能够形成模板，还能够去帮助我们校验，而且呢还能够提供数据了，所以呢咱们在这里面直接去打印一下相关的东西， uname 放到这儿，还有 pwd 也放到这儿，还有 pwd2， 把三个参数打印完，然后呢打印完了之后的话，咱们实际上就可以进行相对应的返回呀，或者跳转呀，对吧，所以呢比如说我们在这里面呢进行跳转的话， redirect 放到这儿，放到这之后的话，我们再来给它去定义一个什么东西呢，比如说再给它定义一个主页 addapp.root 当中的 index， 放到这之后的话，那相对应的再去定义一个 index 所对应的配置，然后呢 return， 然后呢 index page 放到这，放到这之后的话，那我在这里面是不是就可以进行跳转了， redirect 直接让你跳转到主页了，跳转到主页的话还是引入到咱们把这个东西都引用完，应该还是 URL for， 所以呢在这里面还要去使用 URL for 的方式，直接应该是 index， 估计对应的是它呀，好，这是我们在这里面去说的一点，好，这一点说完之后的话，然后呢咱们还可以怎么去做呢，咱们还可以去做的话，是不是把 session 可以引过来啊，因为你通常情况下登录之后，如果注册完成之后，是不是也就认为它是登录状态了呀，所以咱们在这的话还可以操作 session， 操作 session 当中的话我进行设置了吧，比如说我就把什么东西呢，就给你设置出来 uname username 用户名字，用户名字的话 uname 我拿过来，拿过来之后的话，我在这里面进行到登录的时候，不是在主页当中是不是还可以判断呀，比如说 username 等于 session 当中的往外去拿应该是 username， 然后呢在这里面我是不是还可以给它设置默认值啊，还可以设置默认值吧，比如说咱们不想看到空，不是不想看到 none， 那咱们给它设置为空字符串，然后咱们在这里去写了，比如说是 hello， 然后对应的百分号 s user name， 好，咱们给它放到这儿，放到这儿之后的话整个这流程就完了，
咱们回过头来让程序呢重新启动一下。回过头来我们来看一下，咱们刷新一下这个页面。刷新一下页面之后呢，我现在先什么都不填写，点击一下提交，点击一下提交看，这样用户名不能为空，密码不能为空，确认密码不能为空，是不是通通的帮我就选出来了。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比如说用户名123我给你写了，密码呢这个地方我也给你写一个1234，然后呢这个密码呢比如说就写一个一，然后呢咱们再点一下提交，你现在来看一下，是不是相当于这次两次密码不一致啊，对吧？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123，这里面也123，再点一下提交，点一下提交之后的话，那当前这个地方是不是应该没有跳转到过来呀？没有跳转到过来的话，应该是在哪个地方呢？我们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后端，是不是也没打印出来呢？后端也没有打印出来，后端没有打印出来的话，那相对应的应该是 form validate on submit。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就应该是它又直接跳转到这儿了吧，不又跳转到又直接去进入炫模板，就相当于没有进来。这个没有进来的话，我们来看一眼相对应的是验证失败。哦对，验证失败的话是在哪，我们还落了一点，因为刚才说了上面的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已经把 secret 给加进来啊， secret 这个 key 加进来的话，原因是要涉及到 CSRF 吧。那你去想一下，我们刚才是不是跟大家去提到过了 CSRF， 刚跟大家去介绍过，你要求 cookie 里面是不是必须要带呀？然后呢还要求哪儿啊，是不是还要求你的 body 这个表单里面也带呀？这跟 Django 是一样的吧， Django 里面去使用的时候是不是还要去加相对应的字段呢？所以我们在这里面也去没有那加那个字段，所以就出现这个问题。也就意味着说在这里面刚才对应于前面这三个这几个验证器都验证通过了，但是 CSRF 那个验证它默认是就自带的，所以呢没验证通过，也就意味着说又进入到这个地方了。好，我们现在回过来来看一下，那咱们把它给补充上，怎么补充上呢？它应该是在 form 当中里面有一个 CSRF 的 token， 把这个变量加进来就可以了。好，我们把它拿过来，然后呢直接去重新咱们再来去渲染一下模板，渲染一下模板之后呢，然后呢我们来去看一下相对应的往页面源代码，看页面源代码当中那个 CSRF token 是不是就给我补充上这样的字段了，这里面的值就有了，它是一个隐藏字段。然后放到这儿，这一点是不是跟 Django 不太一样啊？ Django 里面不是这么去写的吧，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就要看一下这个 flag 的这个 WTF， 它是 form 当中 CSRF token 的这么一个值。你把这个值拿过来之后，你当你写了这么一句话，一定要注意，当你写了这一句话之后，它既给你在表单当中把这个东西给你放到这儿，而且呢还会在这个里面，我们把它点开，在这个里面呢还会帮助我们去设置一个东西，设置一个什么东西呢？它在这个，它把那个数据呢给 CSRF token 的那么一个值给你 C 到这个 session 所对应的这个 cookie 里面去了，它把那个值 C 到那里面来了，所以我们说的是两个值都有的。然后呢咱们现在来看一下，我把这些东西给你重新刷新一下，然后呢咱们再填写一下，比如说就是 ABC 密码123，这个密码也是123，然后呢咱们再点一下提交，提交之后看一下是不是已经就验证成功了。所以这是关于这样的一点操作。